朋友，你见过怎样的中国？当灿烂的太阳跳出东海的碧波，帕米尔高原依然是群星闪烁。当北国还是银装素裹的世界，南方早已洋溢着盎然的春色。桂林山水的清奇俊秀，杭州西湖的浓妆淡抹，黄山庐山的云雾飘渺，长江黄河的波澜壮阔。我要该怎样赞赏你，我的祖国？是源远流长、灿烂的历史，还是每一寸土地上的花朵？是风光旖旎壮丽的佛山，还是人民坚韧执着的性格？我是你14亿分之一，于高山之巅为你而歌。忆往昔，千古风流人物；看今朝，英雄尽显本色。